公主娃娃带着宝宝来冰箱找好吃的啦。这台冰箱上还有自助饮料机呢。公主娃娃得到了一瓶橙子味的饮料，先给宝宝喝吧。宝宝喝的可真开心呢。公主娃娃也想喝饮料了，看看她得到了什么饮料呢？是一瓶苹果味的。公主娃娃正好喜欢喝，快来尝尝吧。酸酸甜甜，真好喝。来看看这台冰箱里面又有什么好吃的呢？哇，里面有蔬菜和水果呀！拿个篮子把它们装起来吧。一个漂亮的哈密瓜，中间有胡萝卜和玉米，正好可以用它们煮汤给宝宝喝。